那今天呢？好亮哦！完蛋！好，是这样的，我跟大家说一件事。我昨天晚上做了个梦。哦，拿到积分。我昨天梦到了我们大学四年来的点点滴滴。早上呢，趁着记忆犹新的时候，把它化为文字，写在笔记本里面。待会再来和大家分享。先碰在前面的，好，接下来我想要邀请我们教经系系学会108级的会长、副会长子轩跟伟忠上台参与这段表演，大家给他们热烈的掌声。没问题，没问题，好，好，大家掌声不要紧张，很棒。子轩两边，然后伟忠半边。没有没有，好，不用担心。好，跟大家说一件事情。好，现在在我手上呢，就是我们大师在不同时期的一些照片。每一张呢都完全不一样。好，每一张都完全不一样，没有任何一张重复的照片，对吧？好，那因为这些照片都蛮大的，就是不像一般扑克牌可以轻松的被洗断。好，当然还是可以像这样一小叠一小叠的把它洗断，对，但他们其实还是有一些都连在一起。好，所以呢要把它完全洗，把它们洗断，需要你们两位的帮忙。好，亲们摆出像这样准备接东西的姿势。好，等一下我会把这些照片发到你们手上。好，亲们务必要拿好，不要让照片掉到地上，可以吗？好，来哦，这样一张，好，靠过来一点。好，现在把它一张一张像这样分成两份。好，所以呢原本相连的两张照片就会被分开来，对吗？好，那经过这样子发牌之后，我们可以发现，因为这边有十多张照片，好，十多张照片这样发下去，它的排列组合是不是就非常非常的多，对吗？好，而且现在你还可以决定要这边在上面还是在这边在上面，你们决定都在上面，这个在上面。好，没问题。以上呢就是一次完整的发牌的动作。好，你们觉得满意了吗？可以再发一次都没问题，效果就这样吗？真的可以再发？好，再发一次。好，确保说，确保说我真的没有做任何顺序。好，我们再发一次。好，一样。好，这样子。好，帮我把它拿好。 OK。 好，对，没有，就是我等一下说明一下这个动作的用意。所以说原本相连的两张就会变成在不同的位置，没有问题。好，好，一样，你们可以去拿一点，拿一点在上面。会，好，好，请问你们满意了吗？真的，真的满意了。好，我们都可以，是完全看大家满不满意，可以吗？这个顺序可以，可以，好，那我们就谢谢子轩跟伟忠的帮忙，等一下台下休息了。好。接下来我要坐到前面来。好，是这样的，我问大家一个问题。好，世界上有没有一种巧合，就是现在这些照片的顺序和我昨天梦到的回忆是完全吻合的？有可能吗？我依稀记得我昨天梦到的是这一张。哦，想起来了，想起来了，这张照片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笔记本里面写的是什么东西。好，稍等我一下。天哪，准备架子，你需要帮助。好，助手在这里。好，变鸽子，变鸽，助手，你把它放到这边。好，好，新车在上。OK， 好，我还要打。天哪，居然有新花。好，接下来就是要让大家看清楚这个照片。好 ，OK， 我们来看一下第一张。我的预言写了什么东西？团队精神一级棒，就是我们在大一参加新生杯篮球比赛的时候，我们靠着最棒的团队精神拿下第三名的成绩。好，第二张照片看得到吗？看得到。这个呢是大开眼界。好，什么东西呢？我们到宜兰金车酒厂还有传艺中心参观，对，看到许多就是印象深刻的设施跟环境，让人大开眼界。
在这个看到这张大家应该都非常的印象，没错，就是我们的 Merry Christmas。 好， Merry Christmas。 好，看到方泉老师，我最难以忘记的就是他的乌漆夫妻还有东西，还有破掉的。接下来这个是哦，胜利的喜悦，这是我们在大一的时候参加小体表的照片，我们最后拿到了优等的成绩，国北教经有夺冠军。好，还记得这些照片都是刚刚有完全洗乱的。再来看下一张，这个是我们大二的时候参加大队接力，我们那年非常厉害，跑进了复赛，真的是一场令人惊艳的运动会。再来，哦，这个是，还记得那是什么照片吗？这是我们大一迎新茶会的时候，透过简单的团康游戏，让我们彼此更加的热络。好，再来这张，哦，教青一零八在这里。这张照片让我想起我们第一次到图书馆参访的时候，教青一零八在哪里？在这里。好，再来下一张。哦，这个看到这张照片，我就想起我们去何家人参访的时候，就是在求职合影的时候，这是一次很欢乐的参访。是我真的有在。好，再来这个哦。那这张我就非常的会心一笑，是我们迎新树，然后这张照片呢是我们要从上面倒水下去的画面，真的是让人兴奋很深。好，再来这个是哦，想起来了，这是最近发生的事。上学期我们和耀顺老师一起参加趣味竞赛，好，我们差一点就靠着我们合作无间的默契拿到前三名的成绩，我们班那里超强的。再来这个，哦，这个是收获良多的一堂课，这是耀顺老师的课程，我们透过分组讨论，然后还有故事接龙，还有分组的方式，这是一堂非常收获良多的课程。好，再来这个是这张照片比较远，这是大一的时候有玩有表演开心，这是我们大一戏师的时候。好，大家应该还记得这个画面。再来，这个是青色的画面。想起这张照片，就想起我们那时候在新生实验晚会表演的杯子歌。大家应该还知道杯子歌吗？对，好，就是青色的模样，真的令人相当怀念。接下来这张照片也是蛮久远的时候，就是玉珍老师课堂上面的蒙眼挑战。透过这个挑战，让我们学习到思考的重要性。好，最后一张照片，看到这张照片就代表说我们的大学生涯即将结束。那我想对大家说，毕业快乐。希望我们的未来都能像图片里的花一样灿烂，一样美丽。谢谢大家。